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演员程毅。别再执着了，下载优酷国际版 APP 看《沉香如屑》吧。用你们的语言打开《沉香如屑》，和我一起沉浸式追剧吧。余墨，放下武器，束手就擒，否则我就立刻毁了此香。这箱子里的东西你若喜欢，便拿去吧。把人带上来。赵兰呢？把赵兰给我交出来，不然我现在就杀了你！哼，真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啊！公主已经让人送回南海了，她如今已经是我们爷兰山山主夫人了。银蛋，小心！敖轩，你暴力自摧，欺压四海百姓，我本不愿伤你，你若让出王位，我绝不会杀你，也会善待你的手下。敖轩，收手吧。昔日不过是我池中陪衬的臭鱼烂虾，今朝竟敢觊觎尊位，游说三海谋逆，要我认输，你做梦！